在潮汕的码头，2只115，好大一只啊！2大盘只要100多块钱啊！今天敞开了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芬。现在我们全部人都到了潮汕揭阳的惠来码头，看一下这边的海鲜价格怎么样？这里好热闹啊！还是这里的便宜？好，这个时节是每天下午的3点钟就会有那个小渔船拖网拉鱼上来卖，有点像江红的天光鱼市一样的。对，但是就是没那么大，可能现在人少一点。你看一下，好热闹！哇塞，这个多少钱1斤？这样子，好贵哦！那我上次拔了20斤都值100多块钱了。小姐，你挖的就像这样的。错了，看一下这边的海鲜码头什么新品种？你看这种船，很特别哦。对，它是白色的。怎么好像没见过这样子的船呢？对啊，我们那边是用木头做的嘛。好像水管的这个。对，也挺好的，这个不会进水，也能浮起来。这里全部基本都是这样子水管做的船，看起来像水管，都是从那边出海回来，就把那些渔货上岸，然后直接在这上面摆摊卖了。这是什么鱼？不知道。外湖来晒鱼干啊，就这样吃的很嫩。这是什么虾？红虾多少钱？13。这个马鲛鱼跟我们那里的不一样，它扁扁的，我们是长长的。这种多少钱1斤啊？这个差不多。这里还有什么豚的？哇，这个不会吃了有毒吗？没有毒，但是你们不会吃，不能买。不会吃不能买，不给买。要去那个，这要有门槛的，敢不敢吃，学长？不敢。敢吃吗？是不是那种会冒泡泡的鱼？对，那鱼好漂亮。是不是讲潮汕话会便宜一点？他说这里全部180。哎呀，我这80块1斤啊？比我们1筐啊，1斤25。300块给你，300。挑大的就120一斤，小的就100一斤。绑这么细的，感觉最多就这种皮皮虾。好哦，这个新鲜哦，好实惠，就没绑那个大条的那个。大条的绳子。好多常见的海鲜都有，你看这个花蟹都很多。现在给周你包呀？听不懂。一个蒙芡150。这花蟹论斤呢？35。哎呦，好像比我们那里实惠一点点。哇，这个鱼啊！大金鱼啊，新鲜吗？这个？看眼睛不白就新鲜。40一斤，好大一条，好漂亮哦。没有条啊？全部卖啊？是。这都是要论筐的，把这一筐买了31斤，漂不漂亮啊？漂亮。来看看这里多少钱108。这虾这么大？这是白虾，这是明虾，里面放7张1 kg。这几个人要7块，有点贵。基本上现在就是虾、皮皮虾、螃蟹比较多。冬蟹，这个大东蟹，现在特别肥，好像是叫梭子蟹哦，这个蟹多大？哇！这里陈姐姐说这个是吃梭子蟹的季节。115吗？这是谁在本市的生意？这是你们自己船抓的吗？这种小海船多少钱呢？140。挑螃蟹一定要按这里，硬的话就是好的，软的话就是很瘦的。一筐里面有瘦有肥的。这个虾怎么卖呢？这全部给你100块。这一艘渔船刚刚上货上来了，鱼虾蟹啊都有。这一筐50。是你们的本事。这里都是论筐卖的，也有了2、3斤在里面了。老板说全部这里260块包完，把230全部包走。这个是麻虾，很好吃的，拿来打火锅非常的鲜甜。来看看这个螃蟹，有花蟹有冬蟹。这样是不用担心那个称不准的。是的，这里不说称的。还有这个皮皮虾，这是3毛鱼，扎人特别痛的。要把刺给它剪了先啊。对，还有这一盆的虾。这里跟螃蟹没有多少。这里人好多，好热闹。这个太瘦了，你看，挑瘦螃蟹如果是按照这软软的就不要买，朋友们，就说明它很瘦。扔回海里面让它长肥一点。这个就是豆腐鱼啊，叔叔阿姨没吃过这种鱼吗？没有。渔船基本都已经回来了，顾客就直接在这里买。好大的鸟，估计他们都在这里捡小鱼小虾。这个可以挑31斤，这边的海鲜也挺实惠的。好像一般在海鲜市场，这个大小都要卖40块左右的。哦，你看好肥啊！这是高啊，你看，这是高哦，哇，这是蛮高的哦，蛮高的。看到都喜欢哦。他说25一斤这螃蟹。啊，一整筐包了。这里4斤多108一大袋啊。可以吗，阿姨？可以。这里的海鲜的水啊比较咸，跟刚江的不一样，我们试一下是不是这回事？阿姨买的好开心。我说最后这筐螃蟹最肥最值了啊，好像是他们要着急回家的时候最便宜。他们都说40-50，就这间好。买完了，我们先去加工一下。好，走喽。
喝。一定要新鲜鲜吃才好吃，要是等久了也变成不新鲜。对来码头就是图这口鲜嘛。后面还有好多人呢，还有很多船在陆续的回来。傍晚的时候更便宜哦，他们都要回家了。500-600的海鲜这么多啊，都是来新增这些。那这鱼呢？鱼的话要煎，皮皮虾、这里和清蒸，太多了。主要是这里买海鲜都是一筐一筐的买。对，买的刹不住车的。哎，这不是我要的钓那个鱼吗？这个就是扎你的那条鱼啊。对呀，学长说要拿这个多少钱一斤啊来打汤，今晚不知道吃不吃得完这道菜。这个是五鱼啊，很好吃的，就是那个麻油，第1名是麻油，第2名是什么？柳汤。哪有鱼这么好吃呀？对啊。多少钱一斤？这个100多，比斗山便宜。怎么做啊？这个鱼？是中山梅，真双梅。这就是惠来的海景，好多船，来潮汕了，一定要加单，对不对？要有铁手才行。好烫，好烫！可以喝茶。哎呀，谢谢。能喝不能到那么满，对不对？好了，这样就好了。杰哥喝茶。谢谢。来潮汕就是入乡随俗。我的那靓仔啊来，，你的来这里要洗一下杯子是吧？来，开单。好，这一下。要是有点潮汕点心就刚好合适哦。哎呦，你会想的。一个椒盐，一个清蒸，2大盘只要100多块钱啊！今天敞开的吃啊！快吃快吃。教一下大家怎么剥皮皮虾，两边按一下，然后这样一拉，按一下，你看这样就可以了。来，小芬你试一下，怎么样？小小条的很甜哦，哦，成功了，可以，来给你。很甜。在码头买的就是不一样，白灼雪蛤。还有这是生腌的，这个给我嫂子专门点的。旅行愉快。潮汕的做法，酸梅酱汁麻油鱼，对，这个清蒸的可以吃。没碗了哦。没事没事，谢谢。这么大一片，这个是小方的，啊，这鱼好甜啊！来试一下这麻油鱼啊，听说这是特别好吃的鱼，好好吃啊，他们真的好好吃，吃得惯吗？就看还有学长点的这个鱼，石狗公楚蛙汤没试过，这是什么菜呀？剥皮鱼，码头买的沙堆鱼做成吃不起的样子啦。漂亮，和那孔雀开屏一样哦。我超喜欢吃沙堆鱼，对淡江爱上的。 2个大东蟹啊，这是学长最期待的。好漂亮啊！还有膏，试一下这个超大的那个蟹壳，好鲜，好吃，好鲜甜啊！再蟹咸，哇，好甜啊！你看，好漂亮啊！真好吃，叔叔阿姨在默默的跟饭，好不好吃，阿姨？好吃。多吃点哦。真的好吃，好鲜。哇，又来一个沙堆鱼，好芥蓝，来吃螃蟹了，哇，一大盘，这一盘多少钱？应该是100-200吧100-200 200多。我的天哪，这太划算了。看看这个螃蟹肥不肥？哇，你看有膏的这对个，哇，蛮高啊！试一下这边的螃蟹是味道怎么样？好甜啊！还有这个大的那个公蟹，很好吃的，看，只有鲜活的螃蟹肉才那么紧实。通风套餐，就是这样，少吃点哦。我的碟子都没满。跟我们在家里的差不多，味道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这个真正的蟹好柳。紧致啊！好甜。蟹柳啊，来试一下这个烟仔蟹，它里面的膏的话是粉粉那种的。你怎么知道它是烟仔蟹？我看它那个屁股不够大，这么会啊？哇，真的不？这种粉膏特别好吃，学长他最喜欢吃这种软膏，非常的绵密。看是不是？是不是啊？好甜，好绵密，这一只划下来可能就几块钱。真的，是很粉很绵密。那你都会找烟仔蟹了？会啊，但是别人不给你挑啊。金玉满堂，番薯和芋头，潮汕这边的特色菜，吃了一大圈，还剩那么多皮皮虾。今天海鲜花费600块，哎呀，太值了吧10多个人，人均40-50块。今天我终于实现海鲜自由了。到时候来湛江也实现。潮汕的龙江猪脚饭，这是学长的浪漫啊！感觉吃海鲜没吃饱，要吃那个点饭才行，这个汁拌饭才是好吃，好吃吗？好吃。